这么多，那可能初期会打得比较激烈一点。哦，来了，烤鱼就不该点他名儿，你知道吧？五七七直接把烤鱼给打下来，这正好是换车吧？应该是想是的。把他碾掉。那剩下的七五他们的队友都是比较远啊，五七七七五还有五六七啊。到了这个 Yari 的脚步声，然后打一个过点，很准 CC 幺零八。潜在的超级选手之一啊，拿到这一分，捷宝这边队友已经爆点了，有人来补我，扔个雷，但这个雷扔的有点随意了。有人莽过来，他想要去打过点，哦，打了一个焦烟下来，萨萨残血，贴的位置倒也还可以，这个位置可以打药。焦阳倒了，焦阳是直接被补掉。是的，他倒的位置有点尴尬。这把天路打得很强硬啊，我只能说。DT 过来劝架了。现在在房子外面的天路会比较危险一点。好，但是六幺被哇，这里打架打的也太多了吧？太挤了这块区域。是的，队伍太多，反而很危险。是的，两边的屁股后面都来了人。哦呦，车上比较准。别哥一个老奶奶一臂大将高兴跳到左下角了。是的。哎呀，那就先拿点能拿的淘汰分。这个雷会不会炸队友啊？来了，骄阳不在，嗯，啊，啊，屁股完蛋了，出大事情！被捷宝一波腰射穿了两个，出大事了，出大事了，完了完了，能不能把这个人烧倒？走了，没烧着，嗯，哎呀，过点还被打了一个背身 ，spaceman， 崩，天路上来只拿到一分啊，这一把，嗯，这个伏击。哇，太倒霉了，这个队伍真的太倒霉了。是的，我这你能想到有一个队伍刚蹲了我一波，现在又换了一个队伍蹲吗？就可能是连个牛地这个马对吧、啊、连马都要来欺负他啊。枪一就真的只中了一枪啊。哎呀， M4 在这波的伤害稍微有点刮痧了，对方小虎被蓝圈带倒，来不及打药了，扣幺九拉到围墙边上来，这波大家都是一枪擦，都是残血，好的，打赢了，赶紧打药，然后去厕所再把小虎的分数拿下，这样的话 DT 开局能搞个四分，这个圈型也还可以，对吧？是的，关键是前面人都没走，这 RBS 基本可以放弃后面的这些倒地队友了。是的， RBS 现在想的就是你搞我，我要搞你，是咽不下这口气嘛。对啊，因为现在很简单，我反正也拿不了分了，我不搞死你，对吧？哎，这不是搞到了吗？哎，那你根本盘不清楚他所有人都在哪里。这就是传说的互肥、嗯。当然这个 RBS 是被动互肥，他没办法了。是。现在 DT 只剩一个独狼。吉林啊，貔貅啊，穷奇啊，啊，这谁说？就算我不是用妹控打倒的，对，但我也要用这个枪补掉啊。哎，不然的话，等会儿说不定连开枪机。而且你可以看得出来没什么太多地形给他们占的，对，因为麦田会比较多一点。哎呀，这只能保一个进圈了，看来 RBS 就最后就剩个啾啾，张大哲倒了，嗯，然后扣的要求去以啾啾血量上差不多。哎呀，布坦协同落地一枪，这外面有人枪线啊，这谁送，还送辆车过来，他队友、张大哲的车，是人虽然没进圈，车进的啊，灵魂还是跟队友在一起的。实际这边盲扎一波，这里好多人，就扎的方向要记了，冲脸了，是的，要记了，看一臂大哦，直接移了一个，打两个啊，这波这么 easy 吗、另外一边 HQ 好像也被 TMA 淘汰的比较迅速，露露一个人大概打了，但是身边人确实也挺多的，是的，就是 WCD 没想到啊，哦，右上角开始正面接团 ，WCG 跟 ACG， 脸上的武器机器倒了以后，看马卡巴卡跟 CC 的单挑，马卡巴侧线，哦，打赢了，那这样的话，这个防区能拿下来的概率很高了。是的，飘到哦，血量上来说的话，现在因为 WCG 人多嘛，他有人知道在围墙，知道在围墙，穿烟哦，直接穿烟打倒，这样一来的话，经典全部拿下。那就没问题了啊、只剩下马东西在马路对面的小房、这个这随时可以扑过去啊、是的，到了谷仓，这个消息暂时还没捕捉到，好，另外一边就扯完了、
Kid 一个手捧雷，又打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对方状态最好的两个人，哇，又飞那个人出来，他直接出来，我刚说出了个什么东西，飞了个小海过来，直接在门口捡了三个头，他自己有两个人是他放倒的，然后十七又送了一个给他，有捏雷，速九过来捏个雷，但是远处有枪线在修，站不住，站不住，他没有扔进去，啊，速九回不去了，你干嘛非要这么调皮嘛？但因为他知道这里就只剩。你知道结果是因为雷没有扔进去啊，是的，远处有人在修，他站不住，哎呀，那就算了呗，这应该是刚才这个 Kid 的队友帮他打的、是的是的、啊、他的队友马上就被击倒了， Jack King 被啾啾放倒了，对啊，圈型的话右上角嘛，右上角的圈 WCG 刚才抢下那个防区很关键啊，对，是一个很重要的起推点，好像TYE 可能会考虑往那边腿啊，腿的话 WCG 不是稳稳看到吗，回不去了兄弟，哎呀 TYE 这个这真干啦、谁说再把 Jack King 的人头给 K 了、WCG 把 TYE 给全部淘汰，这样的话顺利的拿下右上角的弱侧，是的，现在就是左边一抹多的进不了圈的队伍啊，等会去打架，牛哥，牛哥要来推 Peril 了，听到 Pyro 拉连狙的声音，知道对方在近点防备不是很强烈， Pyro 正好队伍可能要过来了， SMS 打吧、只能打 SMS， 而 GFY 已经贴到了十七的脸上，两个冲锋小队即只来两个人，是的，那两个小男孩还在玩呢，小弟弟已经被放倒，十一兽要吃雷了，哎，玩盆路上就已经倒了，是的，他们从麦田开过来确实很危险，文鹏、被补掉，那佩若来了，佩若要来劝架，牛皮在跟 SMS 打、哦、这里石秀放倒一个，佩若放倒一个，牛皮好快，佩若拿下，是的，牛皮是拿下了北部的 SMS， 哦，佩若被夹击了，外面有 XLG， 哇，佩若的屁股这里是开了花，是的，有点难受，白龙在扶小左、AZ 一个人架住两个人，不过刚好 XLG 应该要打，哎，别哥打了一枪头，一个雷扔在脚下，正好躲过，其实就是一v一这波，因为翔鹿刚才还有一个人在打药，是的，马云刚好在烟边看到，还有一个这波枪法很准啊，是的，哦，雷扔到脚下，烟快散掉了，平反应，小左又被放倒，啊。这是小小鬼扔的雷，是的，李构策又被阿童木看见， GFY 又来了一个人，就剩俩独狼了，十七跟 GFY， 是的，小鹿也就是独狼、小鹿连独狼都不剩了，现在是的，哦， New Happy 开始收割了， New Happy 青驼兄弟们要永远不怕，谁说永不为奴，是的，今天这个 Z 键按下去我就会死，是，哦，下节目看到了，其实已经很努力了，但是女 happy 真的人很多，是的，谁说还在亡命奔袭中，谁说我现在混点排名，他在往厕所跑， happy 正面其实还是有点压力的，嗯， small city 也是拿了一把 make， 而且这把手感很好，哇，直接倒一个落趴，他们刚才的注意力，女 happy 的这个整个站位是目标是实际兽，所以说哇，周边跟明明顺标两个，那说不定实习生都可以不用等到蓝圈过来就有机会混第二吗，难道说是的，实习生现在非常安静，哇，太准了，最后一个正面二打一，穿烟打成大残 M200， 一丝儿一丝儿，楠楠已经顶到近点，直接给一个手捧雷，实习生从背后摸过来，哎，实习生有可能，那哎，你别看这个倒人的情况，一打二打一，对，但是周品言应该是有机会能扶的，看实习生跑得够不够快了，对，这波舞台已经给到了，看实习生大概知道他的方向了，刚才实习兽其实他大概的位置确实还是比较容易判断，方向比较容易判断，对、你看楠楠现在就怕他绕，你知道吧，怕他绕另外一侧，很微妙啊，现在就是大家都不太，哎，发现了，好的，这边果然是明明打了一个侧身，恭喜 New Happy 十